感恩大慈大悲观世音菩萨卢台长你好。你好。你好，我要问我妈妈的身体，我妈妈是1938年生的，属虎的。38年属老虎的是吧？是。那我告诉你，你妈妈心血管系统不好。就是说心脏、血压都有问题。明白吗？他年轻的时候就是因为感冒没有治好，所以现在就是经常会一直咳，咳嗽，而且跟心血管系统有关系，而且他一咳嗽，心脏就哇哇哇心悸、房颤。是。我跟你讲，你要特别当心他。我告诉你，我讲你妈妈一个特征给你看好吗？好。你的脸型有点像你妈，但是你长的五官都不像你妈。对。我都看图腾都看得出来的。你妈妈人非常好，在家里什么都做，非常贤妻啊。是。非常好的一个老人家。现在她除了心脏、喉咙咳嗽，我告诉你，你妈妈还有一个很大的问题。你妈妈还有就是大便非常不好，有痔疮。对，她之前有一阵子是那个便秘，没有错。所以你妈妈，我现在看她寿很长，但是你妈妈在前年，就是去年去年的年初的时候和前年的年底的时候有过一个劫，就是身体有过一个不好，或者摔了一跤，或者是什么事情，或者一个家里发生个什么事情，有一个小劫。他自己吧，还是家里的人？他自己。他有没有摔过跤？或者呢，就是或者动手术，或者是一个小的出血啦，什么东西？因为他去年本来应该有个结的。是没有摔过跤啦，但是好像有生病吧？生病，生得蛮严重的还。对，他现在已经好了。现在一好，1年之后还不好啊？那就是个结呀。你听得懂吗？是。我讲给你听了，你叫你妈妈要多吃这个番茄。番茄。多吃番茄，你妈妈，而且我刚刚看得出你妈妈很善良，你妈妈会念经的，相信菩萨的。是，她是有在诵那个大悲咒的。看见了吧？对，没有错。所以一个人的好和坏，自己修与不修，全部天上地下都知道。所以想骗人，实际上就是骗自己。所以我们人一定不能骗别人，骗别人就是骗自己。还有你像你帮你妈妈问什么，叫她关节当心一点，每天最好泡泡脚。爸爸吗？妈妈。妈妈。叫她泡泡脚。那爸爸需不需要注意哪方面？身体方面？你爸爸属什么？爸爸是1935年属猪的。他又问爸爸了，我搞不懂啊，我搞都搞不懂。我刚刚在给他看妈妈，突然间他变爸爸了。35年属猪的是吧？是。35年属猪的。你叫你爸爸当心点，叫你爸爸做人呐，稍微当心一点。我讲话你不要生气啊。不会。你爸爸比较就是会动小脑筋啊，明白吗？连你妈妈这小脑筋他都要动，你听得懂吗？而且你爸爸，我讲你妈妈不在这里吧？没有。爸爸也不在这里吧？不在。我讲给你听，你爸爸有很多女朋友。你应该知道的。我不清楚，但是他最近很常会发脾气，脾气不好，而且对妈妈不开心。听得懂吗？因为你爸爸，我刚刚看他图腾已经犯桃花了。我再讲一句，你不要不开心啊！没关系。你别说你爸爸犯桃花，你也犯桃花。你就老实坦白吧。你别看你这个样子，有很多人喜欢你，是人家喜欢你，这个不稀奇，这是因为你的缘分。不要以为自己 very very handsome boy， 听得懂吗？没问题的。
这个都没关系的，这个都是偏桃花，没关系的，好吗？是。你自己跟你爸爸讲，叫你爸爸当心一个胳膊、颈椎、脖子这里和胳膊，他的手臂啊抬不起来。哦，这样子吗？听得懂吗？哦，好。其他没什么大问题。哦，好不好？叫他多念念心经，叫你爸爸。哦，你爸爸会开智慧的。哦，好吧？是，哎，是。好。那这能不能再问一个人，就是我的岳母？哎呦，一般只能问2个，但是你是这个当地的，所以台湾的，我就给你再看一个吧。我岳母哈叫周素贞，周草的周，朴素的素，贞。啊，你不能讲的，过世的人讲名字，活着的人是讲生肖。对，他已经过世了。过世了，我帮你看看。对，我想要说问他，他是我的岳母。叫周素贞。对。素就是素的素。朴素的素。贞就是王字边旁一个贞。不是，贞洁的贞。啊，周素贞，什么时候过世的？2年前。周素贞是你的谁啊？我的岳母。哎，这个地方不错嘛，今天，又是一个在阿修罗道的。哦，是啊。你这个岳母，我讲几点给你听好吗？好。哎，我告诉你啊，她呢是这样的，人很善良，对你特别喜欢，这是真的。然后呢，她为什么能够到阿修罗道呢？她这人很愿意帮助别人，很善良，但是她有个很不好的习惯，她嗔心很重。明白了吗？他就是说，你对他好，他对他好1分，他对你好100分。但是如果你对他坏1分呢，他对你坏100分。所以他很恨心很重，所以他到阿修罗道，明白了吗？是。哎，是，你因为对他好，唯唯是诺，所以他很喜欢你的。而且我讲给你听好不啦？你比较经济上不好的时候，他还拿出他的私房钱还贴你呢。对，他真的是很照顾我。看见了吗？好了。他现在阿修罗好吗？阿罗修啊。阿修罗。阿修罗啊。阿修罗那边好。阿修罗道很好。很好。我看他，我告诉你，我看他穿的衣服也是很干净的，好像是一种像丝绸一样。他死的时候是不是你们给他寿衣的？是丝绸的那种。是。对不对啊？对。那还穿那件衣服呢。是。所以大家走的时候千万不要乱穿的，有些衣服穿的不好看，一上去还很难看的。听得懂了吗？好了。好，谢谢，感恩，谢谢。你再给他念点经啊，他会到天上去的，到欲界天呐、色界天呐也好，总比他在阿修罗道好，好不好？那帮他送什么经？送小房子，你待会儿到门口去问他们，他们会跟你解释的。你拿点小房子回家念，好吧？好，谢谢你。好，